少人爱我，偏放不下你，是公开的秘密。翻唱张惠妹的歌曲，飙高音不是问题。素人歌手吴正安与阿妹在演唱会上合唱爆红，好嗓子遗传妈妈。有时候会突然提一下，说阿妹也是我之前比赛的那个啊。她的妈妈来头可不小，是张惠妹30年前比五等奖时的劲敌。以前听妈妈说还不相信，直到比赛画面曝光。我的爱情不会改变我的情。歌声浑厚，充满爆发力，顶着一身时尚造型。吴妈妈在五等奖半路杀出，3次厮杀都与阿妹同分，两人 PK 缔造高收视率。可惜吴妈妈因为怀孕退赛，没想到30年后换儿子替妈妈圆梦。很在意这件事情，可是我们的影带已经不见了，所以大家也不相信，有些朋友甚至不相信，觉得他在开玩笑。打3次同分，然后你是卫冕者，所以就赢了。所以他故意强调就是3次平手，然后就是我赢，就是有一点我侥幸。曾经对手的儿子来踢馆上演王子复仇，不同的是这次舞台没有烟硝味，却多了人情味。成为固执等待，反而是另一种伤害。八大新闻综合报道。锁定八大民生新闻，记得按小铃铛哦。